睡眠测试中可见一斑。从晚上11点到凌晨12点半，再到半夜2点、半夜3点半，孩子一刻也不愿离开母亲，含针头走的是2个人的睡眠。即使重如千斤，有一种爱从最开始就无法放手。手术刻不容缓，为了安抚孩子能进手术室，医生拿出了棒棒糖和小跑车，孩子立马上钩。进了手术室，母亲和奶奶就在外面焦急等待。大人原本以为只是一般感冒引起的症状，差点酿成大祸。母亲和奶奶都后悔不及，好在手术很成功，孩子很快抱出病房，但还要医学观察6个小时，时刻注意孩子生命体征。医生也间隔2个小时就去检查一次，而这一晚孩子睡得格外香甜。有时候带来美梦的是温柔夜色，是星星，是月亮，更是医者仁心。术后第3天，孩子恢复得很好，医生也给孩子带来一个礼物。看着孩子的状态，母亲第一次露出微笑，奶奶也由先前的质疑变成了现在的喜笑颜开，背后是对现代医学的信任，也是对孩子无条件的爱护。孩子能快乐奔跑，又何尝不是所有父母的共同愿望？你听过最快的手